大家好，我是宇哥，宇哥出品必是精品。大家好，今天宇哥要讲的真灵异故事是午夜病房。话说阿丽是个善良的姑娘，她刚刚从医学院毕业，来到这家医院当护士。这天值夜班时，护士铃突然响了，阿丽自告奋勇地赶过去查看，可表情瞬间就凝固了。哎，这个房间的病人前几天刚刚去世了，现在应该是空房啊。那么是谁按的铃呢？同班的小玲转头望向经验丰富的老护士，这老护士看表情肯定知道点什么，但她低下头什么都没说。阿丽也没多想，我去看看吧。刚要走，小玲叫住了她，说要陪她一起去，万一碰到啥也能有个照应。阿丽轻轻地点了点头。这时老护士斜着眼睛意味深长地看了看丽丽，于是两位美女小护士踏着黑漆漆的楼道去查房。话说日本也太会省电了吧，连灯都不开。阿丽要开门被小玲叫住了，其实她是好心怕阿丽会被吓到，于是心情紧张的小玲缓缓拉开了病房的门。猜猜里边有什么？这房间里除了一张病床，其他啥也没有，甭说人了，连个鬼影都没见着。阿丽说看来肯定是这机器出故障，转身想回护士站。这时屋里突然传来一个声音，我疼。两人惊奇的回头看，这时屋里又有人说话，这里好疼啊。可房间里根本没看到人呢。小玲说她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，所以还留在这里。接着小玲居然坐在了空荡荡的病床上，开始抚摸空气，用轻柔的语气边摸边说，不疼了，已经不疼了。阿丽颤抖着问道，小玲你在干什么？可小玲依然在反复的安抚着空气，这销魂的动作实在太让人毛骨悚然了。看到阿丽是一阵一阵的发凉，惊慌失措的快步回到护士站坐下来定神。回想起刚才那恐怖的一幕，阿丽仍然心有余悸。老护士问，咋的了妹子？小玲气的回答，因为第一次经历，所以她受惊了。阿丽战战兢兢地问，第一次经历是啥意思啊？老护士一脸严肃地说，丽丽可能说了你很难接受，但医院就是这种地方啊。阿丽一听有点慌了，这种地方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时小玲又接话了，如果你被这种事吓倒的话，可成为不了一名出色的护士啊。我靠，老娘来医院是给人当护士，不是给鬼当护士的呀。阿丽心中七上八下的，成为一名护士曾是她儿时的梦想，那现在遇上这种吓人的东西，自己还能撑得下去吗？她自己心中也没有绝对的自信。这天深夜，小玲提醒阿丽，巡房的时间到了啊。阿丽只得硬着头皮拿起手电，独自一人走进黑漆的医院楼道。突然听到楼下有一个怪异的声音传来，啪啪啪，拿手电一照，有个黑影倏地飘过去了。虽然不情愿，但既然有情况就得去看，这是一名护士的职责。于是丽丽颤颤巍巍地迈着螃蟹步，一点一点地向边上挪着，颤抖地拿起手电往下边的楼道晃呀晃，照呀照，没东西，那下去再瞅瞅吧。阿丽抽出手电说，赐予我丽丽吗？我是希瑞，不好意思串了啊。突然声音又出现了，往左边一照，只见墙上密密麻麻地出现了无数个黑手印子，吓得小姑娘差点没从楼上摔下去。突然一个鬼手影从墙上飘了过去，紧接着又在手电上晃了过去。这时一股强大的力量拉住她往楼下走，丽丽是手电也掉了，裤裆也尿了，只剩下扯着嗓子惊声尖叫了。这时他赫然看到一只若隐若现的鬼手正蹬他胳膊呢，一把将阿丽从楼上扯了下去，重重的摔到地上，疼得直捂脑袋。闭眼着当口，这鬼手影又从他脸上撩过去了，扯着他的胳膊在地上拖行。怎么还有一个阿丽？原来他这是灵魂出窍了。另外那个是他的肉体。丽丽吓得大叫，可那边丝毫没有停手的意思，拐个弯继续前进。这时碰到一个病号大爷出来起夜，阿丽大喊，大爷救命啊，求求你救救我。可大爷就跟没看见一样走过去了。也对，人是看不见灵魂的。阿丽发现再往前走的话，马上就要撞到头了。千钧一发之时，那玩意儿松手了，天灵盖离墙只有几厘米，真是太悬了。想看看这到底是啥玩意儿，鬼手又从他脸上拂过去了。紧接着病房的门自己打开了，里边的病人被那只无形的手一点点拖了出来。病人好像睡着了，一直没醒，缓缓离开，消失在黑夜之中。阿丽看的是目瞪口呆。刚刚被带走的是名叫重森的病人。这时镜头切换到阿丽的肉体，灵魂回来了。小玲和大爷急切地望着他，原来是起夜的大爷发现他躺在地上，被叫来了小玲。那么刚才发生的事情是做梦吗？小臂两侧被掐出来的红手印告诉他刚才的事情都是真的。如果刚才的一切都是真的，那么重森先生肯定有危险了。阿丽向他的病房奔去，进来一看，果然这个病人已经要不行了。阿丽上前大声呼唤他的名字，他就毫无反应。这时小玲也赶到了，让阿丽赶紧去找医生，自己来照看他。阿丽心急如焚，狂奔着去找医生，但最后这个病人还是去世了。原来那个无形的鬼手是来带他走的阴差。丽丽心里想，如果当时从楼上摔下来自己能截住那个阴差，也许病人就能得救了。这时小玲过来问阿丽，为什么你知道重森先生病情加重了？当时他的病情已经基本稳定，而且昨天晚上他一次也没摁过护士铃啊。阿丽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，说回想起昨晚的事，我现在还感到后怕，对于我来说估计一辈子也解释不出来吧。但我当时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就是拼命的想去救重森先生，我想拼命去做好力所能及的事情。小玲欣慰地说，我相信你一定能行的。那件事之后好多天过去了，阿丽依然继续着她的护士工作。这天深夜护士铃再次响起，丽丽和以前一样主动请缨上阵。过来一看，又是那间无人的病房闪着灯。
这次他的脸上再没有一丝犹豫，他已经见怪不怪了，坦然的独自起身去查房。在那之后，阿丽也经历了无数怪异的事件，但他都能勇于面对，不再惧怕那些东西了。话说阿杰和小晴是一对热恋中的小情侣。这天半夜，小伙闲得没事拉上女朋友来到一处荒废许久的废楼探险。这个螺旋状的楼梯看着就让人感觉很不自在，之后将会在他们身上发生什么恐怖的事情呢？欲知后事如何，请听宇哥下回分解。喜欢宇哥的视频请订阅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。对了，还有别忘记转发哟。